大家好，现场的朋友好，我叫王立明，来自中国，我是目前流亡日本的政治漫画家，我的笔名叫 Ripple Paper，非常感谢评委对我作品的肯定，很荣幸能够获得这个奖项，可惜呢，由于我的签证出了一些状况，我就不能亲自来参加这次的颁奖仪式，然后还有一系列的活动，非常可惜，在中国呢。中国是一个没有言论自由的国家，人们长期生活在集权的恐惧之下，中共独裁者他倾向于要把自己塑造成一个伟大、光荣、正确的这么一个虚假的完美形象，政治漫画的意义就变得非常重大我可以用我的画笔去揭穿他们虚假的面具，让人们在嘲笑和讽刺的这样一个氛围里面去消解，对集权的恐惧，我觉得这是政治漫画在中国最大的意义。然后我来到了日本之后，享受了充分的言论自由，我的创作不再有任何的局限性，想象力的边界就是我创作的极限。我在这里要特别感谢我的太太，是她的支持和理解，我才坚持到了今天。然后我还要感谢中国和全世界各地的华人朋友，他们非常同情我的遭遇，理解我的创作的想法。我也要感谢日本的朋友们，是他们给了我提供了很多创作和出版的机会。接下来我还会继续努力的创作下去，为中国的民主化进程贡献出我自己的力量。谢谢大家。